能拼一把了，走吧。抓紧时间吧，眼下是很重要。哇哦，工作认真协调，才不会错乱颠倒，做最好。我们需要你增加原动力，让心更加的紧密，让我们出发吧，去冒险，汇聚能量。感觉我们都已经走了好久了，我们要不要原路返回呀？这条险道一定会通往出口的。所有愿望都能实现，一瞬间。压缩橡皮泥。张克，出口在哪儿呢？